黑大黑，赶紧起床，你看马桶在哪呢，你还睡呢，起来了。马桶啊，我说我昨天晚上怎么鬼压床的上不来气啊，啊你怎么跑到我肚子上了，马桶啊，压得我胃都下垂了，瘪了。你这个傻狗，你说你偷偷上床你就偷偷上床吧，你还趴到我身上，哎可难受了呀。马桶咋那么淡定的，我五脏六腑都被你压垮了，疼的。马桶还笑呢，你看这家伙。马桶，你这个狗一点规矩都不懂，你说主人睡个觉你老往床上跑啥跑啊，不定是啥时候都跑上来了，不定是啥时候都趴到肚子上了啊，你是把我当肉垫了，他还知道我这儿硬啊，我肚子上软和呀，肚子上都是脂肪啊。我都醒了，你下去呗。我发现马桶是双眼皮儿。我现在我难受，我醒了，你看着我干啥，你下去下来。我难受，我说我最近怎么老做噩梦，我老是鬼压床，搞半天都是你这个傻狗惹的祸啊。这都不是最过分的，之前那几只小狗，小黑跟马桶没打架的时候，那几只小狗都在外面卧着的时候，那我一觉醒来身上卧满了狗，我跟你说现在只有马桶一个，尤其那个肉墩老是卧到我这儿，屁股撅到我脸上，我跟你，而且肉墩还特别喜欢放屁。啊兄弟们的，你们家的狗有没有这个样子，喜欢爬到主人身上，喜欢偷偷上床，你下去行不行，老大大哥饶一命行不行，手下留情行不行，让我做个美梦，不要再做噩梦了，我不想再鬼压床了，你这是狗压床。下去呗，下去，我打你了啊，下不下，你打你都不长心，下去下去，你能不能不要这么腻歪呀，你以为的腻歪，你以为的爱我，对我来说是一种压迫，一种痛苦，一种折磨。你指桑骂槐的？没有，我指桑骂槐的。我骂狗呢，我指桑骂槐，我咋的了？你是不是指桑骂槐的？谁骂槐啊？骂我骂他嘞，我。马桶，你下去！你下去，下去，下去！滚！这家伙，睡个觉真难呐，我。